在菩萨心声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，不受想行识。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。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无明因，无明见，乃至无老习，无老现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有空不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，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